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我们今天在神的殿，也是神的家，一同来到聚集亲近神敬拜神，也都可以跟弟兄姊妹在一起敬拜。我相信这个都是一个很大的福气，让我们的心能够在神的面前可以调整到我们的心平，心很平静。人生都是很多时候，每一日可能都会遇到很多不同的心境，但愿我们今天来到神的面前，我们都可以将一切的杂念或者一切的重担，我们交托给我们这位的主，让我们的心很平静安稳的来到去亲近敬拜我们的神。请听神的说话，让我们知道怎么样来到去敬拜祂。万军之耶和华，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我羡慕渴想耶和华的言语，我的心肠我的肉体向永生神欢呼。当我们来到神的言语的时候，就是神的圣殿，我们向这位的神来到欢呼，欢呼就是说我们心中的感恩快乐都能够透过这段与神相会的时间来到表达出去，让我们心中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我们真的心里面欢喜快乐，因为我们可以来亲近我们这位的神。让我们都用诗歌来歌颂我们的神，我们一同的站立，一起唱这首诗歌，我歌颂你。安静在神的面前，预备我们的心等候敬拜我们这位的神。我们一起唱主在圣殿中，主在圣殿中，主啊，你本为良善，你满有怜悯，你的应许，你的慈爱
永不改变。你都是尊贵荣耀的神，我们能够来到你的跟前，我们知道我们是何等的有福，因为你容让我们来到你的圣洁的面前，我们可以来到亲近你。神啊，当我们今天来到你的跟前的时候，求主你先洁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我们或许心中都有很多杂念、忧虑，或者我们心里面担负一些的重担，是超过我们所能够去担负的。神啊，求你都在这段时间里面怜悯我们，让我们将我们的心思意念、一切的包袱、一切的重压都能够交在你自己手当中，因为主你是那位天天来到背负我们重担的主。神啊，让我们今天来到你的跟前，我们能够敬拜你，将你当得的荣耀来到归给你，因为你的名字是配得上我们献上最高的敬意来到荣耀你的圣名。你也是我们独一的神，我们要一生一心的来到去信靠你、跟随你、侍奉你。我们将整个聚会仰望在你自己手当中，求主你临格也都充满我们的心灵，让我们感受到你的充满，我们就知道这个是你给我们属天的福分。我们多谢主给我们一切的罪责，求主你在当中施恩赐福。我们诚心的祷告交托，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我们一起来到攻读主祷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各位请坐。我们会一起唱一首诗歌，是一首很短的诗歌，是取住在马太福音第十二章那里 一段很短的经文。人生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要面对很多的现实，特别当我们人生呢很多时候都有不同的压力，有不同的苦楚，或者有时我们都会受伤，心灵会受伤。让我们都好像这首诗歌一样，我们好像是一棵压伤的芦苇，但是神的恩典够我们用。我们试一试唱这首诗歌，很短的诗歌，希望这首诗歌里面的信息和歌词都能够成为我们生命里面一份的力量。我们听琴弹一次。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像餐的灯火，它不吹灭。耶稣很体恤，他是恩主。
生命里面一个很大的力量。虽然我们有时真的会面对压力、痛苦、忧伤，但是主是我们的恩主，祂爱我们是到底的。我们一次，一、二、三。压上的芦苇，他不自知，上身的肩膊，他不催眠。耶稣看太上，他是恩主，他爱我到底，从此成就。我请姊妹唱先话，啊，一二三。唱一次啊，一二三。被风来到吹熄，但是当我们知道主的恩典是一路的会保守扶持，就算我们好像一支很微弱的蜡烛，或者我们所发出来的光辉是很微弱，但这位的主祂会保守我们，仍然可以是发出生命一种的光辉出来，让我们一心一意的来到倚靠我们的主，因为主的应许，祂的爱永远不会改变，人会改变，环境会改变，但是这位的主，祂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好，我们一同站立，我们再唱一次，好吗？这首诗歌，将这首诗歌里面的歌词信息记在自己心里面，预备，一二三。压上的芦苇，他不自知，我们一起来攻读神的说话，哥林多后书第四章七至到九节，我们一二三。我们有些宝贝放在那器里，要显明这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我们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自失望，遭逼迫，却不自表气，打倒了，却不自死亡。好，各位请坐。我哋一路都喺度思想紧一个嘅主题，就系我是谁。
我是会从五个角度来到去看我们自己是究竟是哪一个。如果大家即是有参加崇拜或者你还记得的，我第一个角度是从我们生理方面来看。每个人 你是一个人，你有你的一种生理的结构，人人都不同的，男女高矮肥瘦，或者你的体质，人人都会，人人都不同，有些东西不同的。但是当我们面对我们自己这个的生理或者我们这个身体的时候，我们很容易也都会受很多人的一种的标准，或者人很多的一种的看法，是令到我们可能觉得很不满意我们自己。当然很现实，有些人说啊，你生得这么漂亮，你高大威猛，当然啦，出到来这个社会可能都有些叫着数，或者都有些 优越感在里面。不过呢，从圣经的角度里面，我们看到原来神造你造我各有不同，神从来不会做错事，神将你将我设计成一个这样的人。当然有时候我们都会有一些怨声，就是说哎呀神啊，如果我好像他这样就好了，或者我好像哪个哪个那样我就很快乐了。很多东西表面的东西，我们很多时候真的知道有些很肤浅的东西。有些人真的很漂亮，身材好什么都好，但是他身体健康很差，是吧，都有些这样的人。有些人可能外表不是那么，但他身体很健壮，或者他心境很快乐。那你想做哪样东西呢？没有一个人是完美，说样样东西你都满意，或者样样东西你都很完美，没有的。好了，我们学的功课就是神给你的设计，他创造你，他给你一个这样的生命，或者一个这样的身体，我们要好好的来到去接纳感恩，然后怎么样去使用神所给你的这一副的身体来到做更美好的神的工作，活出更加有意义的一个人生，这个才是最重要。这个第一个角度就是人的生理方面。第二个角度就是今日之所以成为你，是因为我们跟很多的人一起的接触，这种人际的关系。很多时候我们都会因应人怎么样看我们，人对我们的评价，人对我们的一些看法，而令到我们对我们自己 有一种的看法，而人的看法而成为了我们对我们自己的自我形象，很多时候都有很多的偏差，甚至很多很不健康，对自己的看法很不健康。因为别人他所了解的你，他所认识的你很片面的。不过呢，我们很多时候就将人所说的说话，人家对我的看法全部都接收了，而这些东西很多时候都是很多负面的东西，很多或者很不健康的看法，而我们接收了的时候，对我们自己也都有很多偏差的看法。所以很多人自我形象很低，自卑等等，这个就是第二个角度来看。今天的角度就是从际遇方面来看，际遇原来你和我在人生自你出母胎之后，你一直经历过很多不同的际遇，不同的环境，而这些际遇环境很多时候都会给我们对我们自己有一种的评价在里面。当然人总是希望凡事顺利，是吧，事事如意，或者不一定是大富大贵，也都不一定是大鱼大肉。我们人都知道、有就得了，就知足了，生活平平稳稳，安安定定，那已经很知足。很多人都学会了这件事。不过问题就是在很多的平静安稳的同时，人生也都很多时候有很多意想不到的所谓这些不速之客会臨格在你自己的生命当中，
啊，有很多的意想不到的事会来到，很多你不想要的风风雨雨你会面对，啊，当然很多事情可能包括你的经济环境，经济可能你有短缺，特别这个经济这么 衰微的日子里面，可能人工作，生活，经济，这些情况可能都是一个压力，一种短缺里面。可能你要面对人际之间的关系，跟人相处是最困难的一件事情。而很多时候因为人际的关系你会有一些伤痛，可能来自人的说话，来自人的态度，人对你的看法，这些人际关系是令到我们感觉到我们有时候有种很无奈无助，因为人总是一个群体的一种动物，你不可以脱离群体来到自己生活，但当你一跟其他人相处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人与人之间相处是一件极之困难的一种艺术，很困难很困难，有时不是你的问题，可能是人的问题，反过来可能不是人的问题，是你的问题都未定，有时候来自儿女的成长的担忧，是不是，担心自己仔女，又不知道怎么养他大，养到咁上下大的时候又担心他学坏，很多这些这样的压力是临到我们身上。最普通最现实的就是我们身体的病痛，年纪到咁上下那副机器就这样坏那样坏，而这些东西你也都要面对，风湿骨痛，你的脚无力，眼睛不好，耳仔听不清楚，这些东西日日你都要面对，成为了人生里面有一些很一种健康的威胁在里面。再紧要一点可能是意外，是吧，突然间发生什么事，束手无策，令到你呢觉得人生呢真的呢你挡得这样东西那样东西又来，你应付得这样东西这样东西又来。所以呢有些人呢如果真的想得不得健康的时候呢就会用两个字呢混滞。好混滞，哎呀这一排好黑。这样呢又觉得不顺利，那样呢又好像令到自己很多困难痛苦。原来人生呢有很多失意的时刻。人很多时候失恋、失业、失败、失分、失足，失足不单止说你跌倒了，失足是你做错一些事，一失足成千古恨那种失足、失望等等，而这些事是会成为了你生命一些危机。当你遇到这些这样的失意、失很多事失的时候，你会发现到你的生命就要面对很多的危机、创伤、阴影，慢慢呢生命里面呢这些这样的际遇呢是成为了你自己对你自己那种的自我形象那种的看法。为什么呢？因为呢我们处理不到，当你失意、当你失望、当你呢这样东西又不行、那样又不行的时候呢，我们发现到呢原来人的能力呢很有限。当然如果你再加上你对你自己的看法，就是哎呀做什么事我会做一个这样的决定，做错了决定，令到我的家人受痛苦，为什么呢，我这么蠢，我会讲这句说话做这件事，为什么呢，神又对我好像很不公平，人家好好地地或者样样嘢都好似好顺顺利利，点解我有咁多厄运咁多嘅运滞嘅嘢临到我身上呢？於是呢就会对自己呢有好多好多嘅埋怨，甚至呢可能呢会觉得呢自己嘅人生呢冇乜意思呢去活，冇一种嘅劲力，冇一种嘅意义去活嘅时候呢，好啦，慢慢呢你会对你自己嘅自我形象呢係一路一路嘅打折扣。一连串这些东西呢都可以成为了我们生命或者我们心理上面心灵上面呢一些的包袱，一些的阴影，一些的伤痛，而令到我们觉得呢我们是可怜虫，我们是受害者，我们呢是一个弱者，我们呢是样样东西都做不到的，自我价值又贬低，
自我身份又好混乱，都唔知咧，人哋又呢个又话我好，嗰个又话我衰咁，都唔知道自己系究竟系边个。其实所有呢啲嘅嘢背后，魔鬼都落咗啲手脚喺里边，做咗啲手脚喺里边，令到你自己咧对你自己嘅睇法咧系一种好偏差、好偏激，或者咧系好不健康嘅睇法嘅时候咧，你就会发现到。你开始又不喜欢自己，你也开始对神很多的埋怨，而魔鬼就正正是想你这样看你自己的人生，看你自己是一个怎样的人，怎样看这位的神，而你的人生思想观念因为这些这样的际遇，这么多不如意的事情是令到你是对自己又不满，对神又不满，这个就是魔鬼一路要做的工作，破坏，破坏你的人生，破坏你和神之间的关系。如果你真的想深一层的时候，我们多多少少的人生里面经历过很多很多这些这样的困扰、困难、压力、痛苦，保罗亦都不例外。嗱，我哋刚才所读嘅呢段经文咧，保罗佢自己都喺度讲吓，佢话咧我哋咧四面受敌，心里作难，又遭逼迫啦，又被打倒啦，啊嗱，咁咧其实咧呢几样嘅嘢咧都有佢少少唔同嘅地方吓。嗱，四面受敌咧系咩意思咧？四面受敌呢个字咧，即系话咧，你面对一个咧好窄嘅环境，即系咧，好大嘅压迫感啊！如果你有睇过咧，一套嘅电影咧叫《Indiana Jones》，有冇睇过啊？啊，咁咧嗰出片咧，阿乔云都有做嘅啊。咁啊，《Indiana Jones》咧，其中一幕咧就系咧，佢去到嗰个岛嘅时候咧，啊，佢有啲人咧即系引佢入去嗰个机关，然后咧。在那個情況底下咧，嗰啲牆咧一路係咁逼逼逼逼逼埋，想夾死佢啊！咁當然咧，呢、這個就係嗰、那個橋段咧，就係、是、咧等你緊張啦嚇、啊。原來嗰個意思就話咧，嗰啲牆門咧嚇、啊、四面咁樣咧，一路夾住你，等你咧冇路走啊！等你覺得咧係啊喺嗰個情況裏面咧，嗰種嘅壓力感咧係咧，你覺得咧係透唔過氣嗰種嘅感覺。嗱、啊，呢、這個就係呢個字嘅意思。人生咧真系有好多呢啲咁样嘅情况咧，我哋面对紧咧就系好多嘅压力啊！如果你真系身体健康嘅问题，或者咧工作嘅问题咧，你会好多时候咧觉得呢种嘅压力都好强嘅啊！如果你真系喺工作上面咧，你特别咧啊有份工喺度，可能咧老板咧亦都系唔想请咁多人，于是咧啊几个人。所要做的事就壓曬俾你，啊，又要你 deadline， 又要你幾時交貨，又要你幾時做啲咩嘢。好啦，嗰種嘅壓力咧，可以令到一個人咧係唞不過氣，啊，兒女人際之間嘅壓力，擔心咧子女嘅成長，好多呢啲咁樣壓力咧，就好似咧就即係用呢個字咧，就係咧四面受敵，就係咁樣嘅意思喺裏邊。心里作难咧系咩意思咧？心里作难咧，即系话咧，人生咧喺嗰个阶段嘅里边咧，你嘅心境咧系觉得一种嘅迷茫啊、迷失、不知去向啊、不知前路、不知所措嘅感觉啊，就好似咧你企喺十字路口咧，喂，向前行好咧，向右行好咧，向左行咧，你都自己都唔知道点做吓，嗰种嘅心里作难就咁样，彷徨吓，唔知道咧。怎样做决定，你会不会都有这样的情况呢？可能面对一些你要做决定做抉择的，你心中啰啰挛啊，又想想这样又得啊，想那样又掂啊，这样又不得，那样又不得，很多这些这样的心境呢就叫心理作难。好了，第九节的遭逼迫，其实这个字呢就是被追的意思啊，被追，追到你呢走投无路。人生有好多嘅嘢咧，系好似咧，你俾敌人去追吓，敌人去追即系咩意思啊？有一种嘅敌对嘅一种嘅势力咧，同你喺度作对啊，
样样嘢咧，你都好似咧要同人哋斗下，样样嘢咧你都要咧好似面对咧敌人俾你嘅好多嘅攻击啊，嗰种嘅人嘅敌意咧，令到你咧好痛苦嘅，使到你走投无路，而卒之咧可能要叫你咧垂头丧气而放弃啊，就系呢个意思喺里边。好啦，打倒了，其实咧系形容紧咧赛跑或者咧打拳咧嗰种嘅情况。你知道打拳咧就係、拳賽咧就真係對方要打到你跌低咧，咁佢就贏。俾人打低嘅感覺就係咁樣，打到你唔能夠再起翻身，一失敗就一蹶不振。有好多個人就係咧面對呢啲咁樣嘅了不起嘅時間。有些人可能起一種好像很了不起，哇我很風光，很了不起，但是人也會去到一個地步起不了的時間，起不到身，被人打低了。保羅他自己很清楚講到他自己所經歷到所有這些事都是很沉重、很痛苦、很困難 的光景，而保罗呢更加用了一个的字眼来形容他自己。在第七节那里，保罗呢说，我是一个的瓦器，瓦器即是沙煲。我记得那时候我在香港的时候，我唔記得咗，可能咧同屋企人咁樣或者上去大陸嗰度咧，去一個叫佛山嚇，佛山咧嗰度咧有好多嗰啲沙煲啦嚇，就話好平嚇，亦都即係話咧好抵買嘅嚇。咁我嗰陣時都唔知點解咁傻咧嚇，咁啊真係你知道咧喺香港上深圳或者上廣州啊咩咁啲嚇，真係以前咧打大交嚇，嗰啲人咧攞住啲擔挑啦嚇。咁咧又上大陸啊，過關啊，上火車咧，嗰啲擔挑咧，哇！真係有啲人咧，如果擰一擰咧，就打死咗幾個人咧，就因為咧嗰啲擔挑咧大家都好擠迫啊咁但係咧嗰陣時咧，我哋都諗住上去玩下啦咁。咁啊，聽聞咧佛山咧嗰度嗰啲沙煲咧好平，於是咧傻傻地咧就真係喺嗰度買咗個沙煲翻嚟。呢頭咧要孭行李啦嚇，嗰啲啊啲夾啊等等啊，咁咧就抱住嗰個沙煲咧就過關上火車咁啊，諗住咧保護佢，因為咧你又放唔到邊度啦，咁啊諗住咧捧佢翻嚟，好啦，即使咧都安全咧捧到佢翻嚟啦嚇，都好完整嚇，冇爛到。咁啊翻到嚟嘅時候咧，咁啊諗住咧開始咧就煲嘢食啦，點知咧唔識啊嗰、個沙煲咧一放喺個腦度咧就開猛火。諗住咧煲湯啊咩咁樣，唔得噶，沙煲唔可以咁樣樣開猛火嘅，卒之咧一開咗之後咧就爆啦，就裂啦，辛辛苦苦咧喺嗰度咧搬翻嚟嗰個沙煲咧就係咁爛咗，好脆，瓦器好脆好脆。保羅咧形容佢自己咧好似一個瓦器一樣，瓦器好卑賤，唔係好值錢，好脆弱，真係咧你。抌爛佢咩都好咧，都好似咧冇咩可惜啊！不過咧，保羅佢話：雖然間咧，我好似瓦器一樣，但係咧，原來瓦器裏邊嗰啲嘢咧，先至做寶貴。如果嗰啲咧係好啲好多咧，即係好貴重嘅藥材啊，或者咧裏邊咧係收埋咗咧一粒鑽石嘅時候咧，哇！我諗嗰個瓦器咧本身咧就嗰、那個價值咧就大大即係提升噶啦，係咪？原来保罗看自己真的是一个很脆弱，自己很脆弱，人生很脆弱，当然我们身体很脆弱，寿尾看不到的病菌沙士病菌会令到我们身体有病有软弱有痛苦，但是人的脆弱不单单在肉身上面肉体上面，其实人的心智心力好脆弱，经不得起考验。一有少少嘅嘢咧，或者风风雨雨临到嘅时候咧，好多人咧
就畏縮，好多人咧就放棄，好多人咧冇曬鬥志，冇曬力量，冇曬勁力。保羅佢話：雖然間我係一個瓦器，冇乜體面，好脆弱，不過咧，我感謝我嘅神，我裏邊有神俾我一份嘅寶貝喺裏邊。呢份嘅寶貝，保羅佢話咧，佢話咧係要顯明咧莫大嘅能力係出於神，唔係出於我哋。即係話咧，我哋裏邊嗰個寶貝所俾我哋嗰種嘅能力，嗰種嘅恩典咧，係超過我哋人所能夠去想像。特別咧呢一個所謂咧莫大嘅能力咧呢個字咧啊，好難去譯。不過咧，我嘗試咧用一個嘅即係廣東話嚟到即係比較傳神啲嚇。廣東話有時啲俗語咧都容易明白少少。其實呢度所講嘅呢個所謂莫大嘅能力咧，就即係等於話我哋裏邊咧有一種嘅力量咧，譬如話一個人啊，譬如我瘦地啦，我即係如果要我舉起咧，100磅咧都好辛苦啊。有時咧我去買包米啊，50磅咧我都托到咧好辛苦啊。如果要我咧去托起100磅嘅米咧，我舉唔起嘅啊。不過咧呢度嘅意思就話咧，雖然間咧你嘅力量唔到嗰度，但係咧，里面有一种的力量可以给你可以举起200磅的东西，是这样意思的。你没有能力去举100磅，但是竟然这种力量可以给你举得起200磅的东西。其实这个字本身有一个很有趣的意思，就是神啊，你的力量真的没得顶，如果用广东话说没得顶， undingable。 我不知道英文有没有这句说话， undingable， 没得顶。原来咧，我哋人好脆弱，人生亦都咧面对有好多嘅嘢咧，我哋真系会跌倒，我哋会失败，我哋会做错事，我哋好多内疚，我哋咧人生咧可以咧系令到我哋咧系好啊，即系好失意都得。喺香港咧有一个有一个以前咧喺香港黑社会度咧一个好出名嘅人啦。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認識啊？這個人叫陳慎之啊，陳慎之。咁咧，佢其實咧就係、是、以前咧喺差唔多70年代嘅時候咧，佢係即係喺香港一個好即係黑社會一個大哥嚟嘅，冇人敢掂佢。咁啊，當然咧，神嘅恩典俾佢能夠咧，雖然間作奸犯科啊，做咗好多傷天害理嘅事情，後屘咧佢真係咧。被神拯救啊！咁咧，佢咧信咗主之後，以前咧叫強盜，即系做賊啊，做啲陰公事啊。後屘咧，佢自己咧由強盜咧變成傳道啊！佢建立咗呢個嘅戶外團契。戶外團契咧就係一班嘅吸毒啊、黑社會啲人咧，佢哋信咗主之後，因為咧佢哋好難咧去到即係最初嘅時候啦，好難話翻教會，因為一般嘅人咧都對呢班嘅人咧都有一種嘅另眼相看嘅感覺嚇。咁所以咧佢哋咧冇辦法啦。咁呢個陳慎之咧佢就起開咗一個咁樣嘅特別咧係為呢啲咁樣嘅吸毒嘅人啊、黑社會啲人咧，當佢哋信咗主之後咧，俾佢哋有機會咧可以聚埋一齊有一個團契啊，叫戶外團契。咁有一次咧，佢哋就喺呢個戶外團契裏邊咧開咗一個聚會，一個報道會嚟嘅。呢個報道會，咁咧就嗰班以前咧係吸毒啊、黑社會啲人咧就喺台上面咧就唱聖詩啊，咁啊嗰次咧仲得意咧就係、是、咧，除咗咧嗰啲即係以前係黑社會嗰啲吸毒嗰啲人士咧喺上面唱聖詩讚美神嚇、感謝神之外咧，就連埋咧嗰啲警察啦啊，警察都有警察團契嘅 ，OK， 咁咧就警察又上去唱埋。咁咧，有啲人咧就話咧，呢個咧就係咩啊？啊，貓同老鼠嘅合唱啊！咁好有意思嘅嚇，即係咧嗰啲警察咧捉到佢哋，咁後屘咧都知道佢哋信咗主啦嚇。咁於是咧，反而咧佢哋真係成為主類嘅弟兄姊妹嚇。
咁呢個陳慎之咧，有一次咧，佢就喺呢個一個咁樣嘅報道會嘅裏邊咧，佢就喺度即係分享佢見證。咁啊，呢個陳慎之咧，你知道佢以前係嗰啲黑底嘅人啦嚇，即係好粗嘅人啦，好即係嚇講説話咧，係咪啊？嗰啲你知道黑社會啲人講啲説話咧，好粗，好咩嘅粗口等等啊。咁但係咧，佢上到去講見證嘅時候咧，佢嗰種嘅 style 咧都好似冇乜變嚇。咁咧佢上到去嘅時候咧，佢話：你知唔知啊？我而家信咗耶穌咧，這個神咧好正嘅。哇！你知道講正啦，啲黑社會啲人咧講咩正咧？女仔正啦嚇嚇。佢用個正咧嚟到去形容佢所信嘅呢位嘅神，呢位神好正。然後跟住佢話咧，呢個神咧係冇得頂嘅神，因為佢改變咗我生命，冇得頂。嗱，呢種就係神嘅能力，能夠將一個人咧即係作奸犯科，然後咧將佢完全嘅扭轉過嚟，然後咧成為咗一個咧生命能夠發出光輝，去影響到好多嘅人嘅生命。一個咁樣嘅能力咧，唔係咁簡單。神嘅能力就係個莫大嘅能力就喺呢度出嚟。保羅俾人哋打，俾人哋鎖，俾人哋咧即係遭受好多好多呢個痛苦，但係佢仍然咧好似一個不倒翁一樣咧站立得穩。似乎好似打倒咗啦，好似不倒翁咧一拳咧打落嘅時候咧，佢跌低咗啦。冇幾耐又係翻起身，打不死。这个就是保罗所信的耶稣，他心中的宝贝就在这里。人生很多的冲击是令到我们可以一蹶不振，可以令到我们失意、失望、沮丧，然后对我们的人生产生一种厌恶，然后整个人生就是被这些这样的思想、观念、游轮，然后虚度了一生。当然将来面对神的时候还要受到神的审判。保罗佢喺呢段时间里面咧，佢话我虽然间受到呢啲嘅所有呢啲嘅嘢遭逼迫啊，或者咧心里作难乜乜乜吓，不过咧你留心咧，保罗咧每一次讲呢句说话之后咧，佢话我们四面受敌，却有呢个却字出嚟，唔简单，四个却字，我们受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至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丢弃，打到了却不至死亡。这个却字是一个扭转的转机。面对四面受敌，心理作难，这些是不是危机来的？可以随时令到我们趴在那里就这样没了斗志，没了勇气。不过保罗他用这个却字代表了我哋基督教一个好重要嘅真理，就係咧基督教嘅信息咧係一种好吊诡性嘅信息，唔似好似佛教咁样咧吓啊，有啲咩嘢你逃避啦吓，六根清净吓，或者咧你走去深山野岭咧啊，唔好面对呢个世界呢啲嘅引诱，唔好面对啊，你系咪咧好似咧逃避晒？基督教唔系一个逃避嘅宗教，基督教系一个咧面对现实而系有神嘅力量。俾我哋可以去面对现实嘅一种嘅信仰。我唔知道你今天系咪面对紧一啲嘅嘢，你觉得好难，或者咧好沮丧，或者咧你觉得好沉重。我今日想用保罗呢段经文，就系我哋生命、我哋嘅信仰可以有个确字，有转机。呢个转机唔系从我哋而嚟，系从呢位嘅神。他给我们的宝贝，他给我们有耶稣基督，他给我们有神的话语，他给我们有一个很尊贵的身份，我们是神的儿女，他给我们在里面有神给我们那种的应许，是撑住我们，让我们知道纵然我们有时我们会跌倒，但是神的应许永远不会令到我们失望。这个宝贝在你那里。最后我用一个故事来到做一个总结。人生很多的东西真的好像波涛汹涌一样，是这样四面八方来到冲向我们，冲击我们，令到我们好像没办法了，我投降了。有个人他养了一只的驴仔，
養咗好耐。呢只鹿仔咧已經年紀老埋，啊，行起上嚟嘅時候咧都冇乜力啊，跛跛下咁嚇。咁有一次咧，呢個主人咧就帶住啲鹿仔咧就出去市鎮。咁啊，經過一個空地嚇，咁啊唔知點解咧喺個空地嗰度咧就有個窿啊嚇，有個窿。嗰只鹿仔咧又睇唔到，嗰個主人又睇唔到，即係咧嗰只鹿仔咧就跌咗落個窿嗰度。好啦，跌咗落窿嗰度咧，咁啊喺呢個空地，似乎咧好似冇乜其他啲人，又唔知點樣做嚇，又唔會話咧好似我哋而家有啲機器啦嚇，將佢咧的翻上嚟。咁嗰個老人家咧見到呢只老馬咧老嘅鹿仔咧跌咗落去，心裏邊咧都覺得咧，哎呀，佢都咁老啦啊，就算咧救翻佢上嚟，佢都做唔到啲咩嘢，不如咧就咩呀？啊！揾啲泥沙咧，擁咗佢算數咯。啊！咁誒，當然嗰只鹿咧跌咗落個窿嘅時候咧，咁啊喺度叫啊，咁樣等等啦嚇。咁嗰個老人家咧，佢話：誒冇辦法啦。嚇！於是咧，佢咧就喺旁邊咧，佢好多個沙沙石石咧，就開始咧就鏟啲沙沙石石咧，就諗住擁咗呢只鹿仔嚇。好啦，當佢啲沙沙石石咧喺咁。一鏟一鏟咁樣鏟入去嘅時候咧，諗住咧高到咁上下咧，就可以將呢只鹿仔咧埋葬咗，啊，活生生咁埋葬咗佢。呢只鹿仔當佢喺嗰個窿嘅時候咧，佢開始感受到咧上面咧好多沙沙石石倒落嚟，而佢亦都知道咧，如果呢啲沙石咧一路係咁樣鋪喺佢身上嘅時候咧。遲早都真係活埋呢只鹿仔，佢心裏邊咧知道，我唔可以就咁樣企喺度，就咁俾佢嗡死咗佢。於是，當每一次有沙石落嚟嘅時候咧，嗰啲沙石喺佢背脊，佢就咩咧 ？Shake it off 啊！一路震震震，當將啲沙石咧冚唪唥咧嚇震曬落去只腳嗰度。有沙石落嚟嘅時候，佢就震。然後咧，你知道咧，嗰啲沙石咧一路嚟嘅時候，咪冚咯，啊，冚。但係啲因為咧，佢唔甘心咧，就咁樣放棄佢自己嘅生命嘅時候咧，佢就咁樣咧，嗰啲沙石一路填下，點啊？填滿咗。當佢填嗰啲沙石咧喺佢腳嗰度咧開始咧冚住只腳嘅時候咧，佢就搭高啲啊。再有啲沙石嚟嘅時候咧，佢又搖下，有咧。就再企高啲，咁嗰個老人家咧係咁樣將嗰啲沙沙石石咧係咁諗住擁曬個窿，卒之咧嗰只鹿仔佢唔甘心，佢嘅生命就係咁樣被撥埋，卒之嗰啲沙石一路係咁樣咧填滿嘅時候咧，佢卒之咧企翻起身，出翻嚟呢個窿嗰度。弟兄姊妹。你的人生是不是都很多的沙沙石石在那裡擁緊你 ？Shake it off， 不要讓這些沙沙石石活埋你。保羅他有神的力量，向上仰望，他知道力量從神那裡而來，他知道他心中有力量。一個人的力量最重要是你心中有力量，哀大莫於心死，如果你的心裡面都死埋的時候，沒得救了。讓神的靈，讓神的恩典，讓神的力量來到充滿你，以致你能夠有力量去面對人生這一切的壓力、衝擊、痛苦。我們一起祈禱。天父，你憐憫我們，知道我們對人生有很多的看法，有時候我們真的有一種自憐、自怨、自艾的感覺。好多时候我们真的面对人生活的冲击压力的时候，主要我们真的软弱到一个地步，我们无能为力去应付。但主啊，你要我们不是靠我们自己的力量，你要我们是靠你自己给我们心中的力量，给我们心中那种的宝贝。你的话语成为了我们人生的指引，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生命的光辉，你的话语
你的同在，你的应许是成为了我们一种的出路，让我们知道有你的同在，有你的施恩，有你的聆听，有你的帮助。主啊，我们永远不会落在绝望的里面。纵然我们有危机，但是因着你的缘故，我们生命可以有转机。求主你帮助带领我们每一个位都能够在你面前能够知道怎样去以你做我们生命的中心和力量。我们诚心的祷告交托，奉主的名求，阿们。好，现在我们有小天使合唱团为我们到现场。
小朋友都可以传出一个这样的信息，我们都是神的宝贝，都是神的宝贝。好，现在我们有奉献，继续我们的敬拜，让我们预备我们的心，预备我们的金钱，我们一起参与这个奉献。如果你是明白奉献的意义，请你不需要参与，恭敬将这个奉献袋传过给隔壁就可以。在奉献的时间里面，我们一起唱一首大家很熟的诗歌，神的恩典，上帝恩。天父，我们多谢你，你容让我们称你为天父，因为我们有这样的福分成为你的儿女。你看顾我们，供应我们，让我们知道一切都是从你所赐下的时候，主，我们就知道我们是何等的有福。让我们今天我们全感恩的心来到将你所赐给我们点点的金钱，我们来到献上给你，求主你在当中来到祝福悦纳我们所献的，也都使用这些金钱能够叫更多的人因着这些金钱可以认识你，生命能够得到转机，也都是享受人生，因为主你是那位生命的主。让我们一起的将我们的感恩的心来献上给你，求你悦纳。我们诚心祷告感谢，奉主的名求，阿们。各位请坐。在这里代表教会来欢迎每一位参加最崇拜的弟兄姊妹，今天我们都有一位新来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新朋友，我们欢迎Mabel 司徒，姓司徒的 Mabel。 去到 Chow K 那里 OK， 那就 Anyway 我们都欢迎 Mabel 参加我们的聚会。在大家的秩序表里面，大家都看到一张黄色的这个粤语话剧的春宴，就3月2号，我们再一次鼓励大家是你自己来参加，也都是邀请一些亲朋戚友来参加，我们希望藉着这个话剧或者春宴，大家吃餐饭，大家彼此之间能够有认识，也都可以有机会去分享我们的信仰。请如果你要买票的，可以去到私事那里买票。首先请你是将那个名字，即是那个表格你填好了名字，然后你交给私事，交私事就会是将这个餐券是交给你。就如果你能够是凑够10个人一台的，我们就有8折优待，如果不是就单独
單獨買，或者咧我哋就係$15啊。咁希望咧大家都唔好淨係單單睇啊幾多錢嘅問題嚇，因為咧如果你所邀請嘅人嚇，你俾佢有機會嚟到認識主耶穌基督咧，喺佢生命裏邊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祝福喺裏邊嚇。希望咧你嘅生命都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啊。OK 啊，咁咧就今日晏晝咧，我哋會有話劇嘅排練嚇，咁咧就請話劇組嘅人咧一陣間早少少咧，咁我哋12:30係幫手搬一搬嗰啲佈景啊。好，我哋一同佢站立，我哋唱讚美詩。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常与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门。位請坐，麥道之後，歡迎大家落到林馬飯堂，我哋有一啲嘅茶點嚇，俾大家享用。我哋都希望大家能夠留步，大家彼此嘅平安，願神祝福大家。